受到這風台3點的影響，西南風變強，高雄、屏東有大雨特報。今仔透早呢，這屏東地區開始落大雨，新園、潮州，因為這大雨擱再撞到大樓，規個水是淹入去厝內面。加在過頭了後，雨停水也退啊。不過這南州呢，說是過頭了後愈淹愈懸。啊，若講到這東流線呢，也因為這東港溪有大水流的這水流差，影響到因的航線，甚至也傳出講有人介紹是現船無說離跋落海，加在水界救起來。入莊的路口已經淹甲看袂出來倒位是路，愈向莊來行淹愈懸，上深的所在已經要甲大腿。受到西南風影響，屏東早起上大雨，各路的鄉鎮攏淹水，其中新園、潮州攏淹甲厝內底去。不過雨停水就豆豆啊退，不止個南州刷電倒冰，佇咧原仔厝遮過道後水已經淹甲骹頭骨，厝內當咧辦喪事的主人家只好物件踏懸。民眾講像安尼淹遮懸的，2個月已經淹3屆。6月5一次啊，今天是第2次了。今天前兩天都沒有。有啊，也是啊。離河就那個縣道，屏東187線那個縣道那邊，那邊如果它排不完，它晚上線那邊排不掉的話，我們這邊就擠在這裡。對啊，因為加上後面的水又倒灌進來，因為後面的溪州溪水位是比較高的。這2天是古力大樓，早起大雨撞到8樓，和南州最大所在排水攏透袂赴，淹起來車路甚至田園內底。南州甲崁頂的苦瓜、木瓜、金蕉欉攏浸入咧水底。農民講，這作物攏驚水，一淹水就差不多去了了。它如果下雨下太多，那根部會爛掉。它出太陽那就死掉了。伊全沒死，我若西江會使收，但是伊的品質，我若一日會使賣2兆，至少賣5塊。除了農作物以外，這波雨也影響到東流線的交通船，因為東港溪出水，出海口溪水岔流，海徑要甲2米懸。有一個查某囡仔因為安尼現船踮碼頭邊頭煞跋落海，加在隨風救起來。閣有濟水流差影響航線。東港碼頭的航運公司宣布過道後停駛。啊，若連營厝這邊是講過道後船幫攏劃停延補，會派交通車甲旅客再登去東港。記者柯明哲、柯家族、邱超陽、屏東採訪報道。